自古以来，影响天地平衡的变数，必遭天罚灭杀。无数绝艳因此湮灭，你所踏的这条路，更是逆天改命，从未有人走通过。你可还敢踏上这条路？刚摸到新道图的门槛，便引来如此雷劫，看来阻碍不只是异域之敌，天道也是个不能容忍的鼠辈。天道如此无情，待我真正大成之时，怕他会将我直接抹杀。自古以来，众生欲活，唯有求变。再以神主之业修建不谷，撑过这场天罚。渡劫所耗甚大，现下神主宝业远远不够，还需再取。天罚带来的死气与辟邪神主的生气交织，竟能再度壮大生死轮盘。没想到竟因祸得福。好，就以天劫开道，雷火断骨，今日来者不拒。成断后，躯体完全蜕变了，不仅神骨强悍，气息更是超脱红尘，似能抗衡黑暗不祥之力。大长老曾说黄泉果生于黄泉尽头，难道就是那里？奇怪，追随主人寻找神主之业，破解诡异，却被列为傀儡。异域本就与黑暗同源，为何要寻求对抗之法？没想到连进入仙丘都如此困难。是啊，有人敢在那里渡天劫？除了荒，还能有谁啊？那人能做到的事，我凭何不能？经过垂骨法与辟邪神柱的双重炼化，我的躯体比从前强韧100倍，仙丘怨灵已不足为惧。这就是黄泉果。既要以身为重，何必瞻前顾后？此地没有旁人，正好让我试试深浅。原来断神法能助人领悟，黄泉果意在激发我的精神力。诸法于我，似比从前明朗许多。
原是真解虚情，今日方知他乃大道根本，可贯通万道，当真惭愧，便以此领悟其他道法。第二颗道果也开始凝结了，不知何日可真正结成。元神果真壮大了不少，但仅此而已吗？啊！这是什么鬼地方？仿若地狱一般。我不想死！救救我！放我走！那是仙！救我！仙也会死在此处。正是。谁在说话？黄泉果为地狱之药，可待你开启界门，奔赴黄泉。此乃魂之试炼。若死在此处，便烟消云散。唯有元神千锤百炼者，方能脱身而出。魂来！所谓黄泉炼狱，也不过伪物，这绝不是真的。若永堕黑暗，便再无苏醒之日。醒来！这是何处？我是谁？在此地飘荡了多久？我似乎对他很熟悉。我是10号，我坠落在这黄泉幻境中，险些连自我都丧失了。还有一个大事在等我，我不能陷落于此。当愿力足够强，可以送你转生，不过你会忘记一切，从头开始。就是我，休想抹去我的记忆。第一式，起。浩儿，这是大荒，眼前所见竟如此逼真。在这末法时代，虽名字如旧，却已不再是从前的我。过去的力量消失无踪。无论如何苦修，皆是徒劳。这一切是梦，还是本可能经历的另一种人生？一遇大敌来临，到底该怎么做？明明看到了希望，却仍是一场空。梦中百年真假难分，他人他世皆匆匆而逝，为何我仍醒不过来？
然重为人皇，天地大道率为前人之路阶段，如何还能再现纵天之能？难道真要心甘情愿就此沉沦梦中？不！我绝不屈服！石浩是我的弟子，自今日后，谁若镇压他，就等于对我宣战。你我有缘呐！别吃我，别吃我！今年可是兔年，怎么能吃小兔子呢？荒是我至尊一脉的传人，3000道州，朱门万教，给我听清楚！没有无上仙主，就以自身为主，激烈生我。元神爆裂，粉身碎骨，还有人在等我，一个大事在等我。休想把我困在梦中！心入凡，剑可挡人祸天灾。生为主，道本在天地之外。就来！4场人生万般感悟，竟都铭刻于掌中这4道印记，只是不知有何玄妙。先前多谢前辈指路。这山中是什么？这里埋葬着万千英灵，等待有缘人降临，与之共赴战场。原来如此，多谢老前辈。我看那个荒就是打肿脸充胖子，他要是那么强，早该出来了。我看啊，估计死里头了吧。乔人舌根是能增长实力吗？我寸步难行，他出入却如闲庭信步。哇，你果真取到了辟邪神珠之液！喂，我跟你说话呢。收获不少吧？若有什么好东西，要不要同我做个交易？可以考虑一下。站住！我只是一时冲动。若无意开战，就不必出手。任他今日如何骄傲自负，没有绝世仙种，来日迟早拜倒在我脚下。可惜了，他没有选择投靠一个长生世家，必定泯然众人矣。是吗？我倒觉得未必。哎呦，胖子啊胖子，没想到你有这种癖好。哎，我只是拜他们的技艺为师罢了。哎，你怎么回来这么快啊？取到什么好宝贝了？这是黄泉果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可把人折腾得不轻啊。听着不像什么好东西，我可不敢乱吃。好香的鲜果，我最喜欢吃素了。等等。哎，小兔子他人呢？我服下之后，神魂进入了4重幻梦，却不知肉身竟也一同去了。
这果子的功效着实霸道，我们且在此处守着它吧。若是他的机缘，也好。我的幻梦瞬息而过，小兔子的怎会如此不同？来了！小兔子，醒醒！死胖子，吓死我了！我刚吃下仙果，就有个臭盘子要送我去历练，他还说，他还说什么来着？好奇怪啊，我怎么想不起来了？看看你的掌心，是否有印记？我的爪心什么都没有啊！是谁这么歹毒，想让我毁容啊？不对，你的印记为何像被生生抹掉一般？把刚才的经历用神识显现出来，让我看看。我记得在历练的路上看到一口鼎。那鼎上沾满了血，从时间与乾坤的桎梏中挣脱出来，接着就是无数的大战。是那个女子，小兔子的历练为何与我的如此不同？这四人似乎在对抗什么敌人，那个像早羽生的胖子也在。熟悉的身影。等等，好像有声音从很远很远的地方传来。天人发扬众生的时候，他和诸天万界大海。独自穿在光明眼域，飘如过境海，化作万物的一体。那是一个人不了理解，一个人独自决战。我们问那个人的归属。兔子，你怎么哭了？为什么在哭？我的心里为什么这么难过？我当时很伤心，分明听到了重要的事，但是现在居然一点印象都没有了。你的经历与我的截然不同，更像是一种跨越时间的讯息。一片混沌，与时间长河相悖，与光阴矛盾，故此那段印记不复存在了。我想吃素的，你还有什么好吃的没？快点拿出来，哭得我都要饿晕了。小祖宗，你能少吃点不？刚才差点把我腰给折了。死胖子，找他！神秘印记之后再谈，大长老交代的材料都已集齐，以身为主仪式须得开始了。听说了吗？荒佑闭关了。哼，没有绝世仙种，他早就没资格和我们竞争了。达不到仙道齐天，
注定将泯然众人矣。此行最古的辟邪神烛之夜和黄泉果，你都拿到了，做得很好。还想给您一个惊喜，结果消息传得比我回来还快。相较两院选人之前，一切都慢多了。几位长老也在各自闭关，书院变得冷清了。但外界的人依然在关注着你，看你如何融合仙种，又能走到哪一步。接下来我会为你做以身为种的准备，短则数月，长则数十年。不想与前人一样大浪淘沙，就坚持住。第一步，重塑骨肉，催动锤骨法，来吧。这么少？用一点少一点，这好东西宇内可不多了。大长老，不是泡药浴吗？以鲜血为锤，斩髓断脉，淬之后炼，才能检验你在仙丘的收获是否足够，方可查漏补缺，真至完美。第二步，以蠕虫熬炼精血。是要这样吗？哼，你既选择以身为种，可曾想过何为种？世间种子千万，为何各不相同？种是勾连天地大道的门户，对应的大道不同，形态自然不同。非也，诸种万象，皆以世人执种为实相，将希望寄托于外物虚妄。殊不知，真正变化无尽之力，本就藏于己身。你是说人体潜力可比肩无上魔种？岂止如此，人体秘藏无限，可修炼，可蜕变，可进化，本就蕴藏了无上道果。当印证了我先前修出的道果，用无止境，便可蕴含无尽的道，自成一方小世界。界再大，终有边际。以身为种，目标就该更大些。那就破界成界，以大界定理。上一纪元败落，便是因为异域大道与我界不同，压制了仙种力量。如今你无需勾连天地大道，而是向体内大界求索，更需神魂坚韧。你虽修出第二元神，但行的是逆天之道，绝不可一心二用。不想被天道倾覆，除了夯实肉体，还需以魂气配合平乱诀残篇，将双元神化繁为简，打磨合一。元神已成，还需一个容器。你曾寻得这枚古种十分不同，虽尚未成熟，但等同天地胎盘，可入内修炼，
实现最强进化。多谢大长老。我从补天道求取了补天药，用以修复天地胎盘。之后，我会前往造化地埋种，静等你出关。无上古种期限是最璀璨的年代，已是纪元的末期。我愿见证群星退散，将星接连崛起，大日横空，撞击出最绚烂的火花。真正的大劫来临时，方能携手于地。好充沛的天地灵气，竟看不出是在一枚种子内部。仙种中竟蕴有生灵。这胎盘是你的住所？你随意抢夺他人药库，当诛！抱歉，我不知此界已有主，并无恶意。有无恶意，待我观你记忆，自有分晓。这是你的记忆。原来这一世如此黑暗，注定血溅天穹，天地崩坏。我曾观天地规则，隐约感到会有一劫，没想到来得如此之快。我若出世，或许会陨落。你这等天地生灵出世即成仙，也会陨落？我已知你为何而来。若能将剩余仙药给我，此事我不再出世，将此地借你修行，你代我应劫。若你能活下去，下一纪元再见。好，下一纪元见。说是逐一参悟，不知何时才能参悟得完。道之简，他想做什么？天生万物，一尘一界，人体也是一座乾坤，向外物不进，我便向内求。道门从他体内开启了。万物成道而起，道决定了事物如何运转。如日东升，月西落。若规则改变，不可！逆天而行，天道不会容你。这是谁制定的规则？我说，我有我自己的道。规则
不伺候。门开启时间有限，因为你还未成长到那一步。道，即天地运行的平移。若将万物中蕴含的法则扭转，便可超脱而出。一粒尘可填海，一株草斩尽日月星辰。这便是我的道。不曾有过的一条路，被走通了。